普通导弹接触目标瞬间就会发生爆炸，这是因为弹头上安装了撞击引信，用来引爆内部的装药，而钻地弹却能深入地下几十米以后才会爆炸。这些钻地弹都是美国专门对付地下堡垒的杀手锏，其中 GBU-28钻地弹能钻透6米厚的混凝土，可以轰炸普通的地下工事，而 GBU-57巨型钻地弹能钻透60米厚的混凝土，专门用来摧毁深埋地下的核设施。这款钻地弹长约6.2米，重达14吨。一架 B-2幽灵轰炸机只能携带2枚。当钻地弹被顺利投放后，内部的 GPS 和惯性制导装置开始工作，然后通过4个格栅调整导弹轨迹。导弹撞击地面后并不会立即爆炸，而是激活内部的延时引信，然后凭借自身重量和动能钻入地下，到达指定深度后再爆炸，将地下工事完全摧毁。